影像力计划何炅为杨子新剧《要久久爱》演唱片头曲《长大有时》，何炅老师这声音一开口就是满满的青春感呀，一下子就被拉回到了青春年少的时候。他的声音就是这样，很温暖，很有叙事感，但也有一份淡淡的伤感。和杨子相识20年，女生日记合作时杨子只有11岁不到，如今杨子已经31岁了。何炅真的是看着她一路成长过来，成为现在的爆剧大女主。里面有一句歌词特别戳我，世界有10000种改变人的方式，但愿你会成为自己最喜欢的样子，长大会忘了，会丢了那无忧无虑的日子。最后何炅还提了字，趁还来得及要好好爱。是啊，小时候我们都渴望着长大，可越长大你就会越怀念从前，很多以前的伙伴都没有了消息，即使有消息也变得生疏，大家都有各自的生活圈子，特别是有了自己的家庭以后更无暇维护友情。你们有被这首歌感动到吗？欢迎留言评论。